那个胖的近义词是大，是不是啊？所以是这首歌啊。哎呦，你要干什么？你都到人家楼下了，干什么你要说出来，别在心里要憋坏。来了啊 ！Oh my god， 到底想干嘛？其实已经挤到我家楼下，写个告白都说的结结巴巴，还有那些累人的话。救命啊！别折磨我啦！出门手拿康来心意大发。你是想怎样啦？还来不及说话，心里对你已经彻底膜拜了。大叔啊，求求大叔啊，不要吧，不要吧，知道啦。嘿呀，你说啊，你说啊，你说的话，主他都会笑了。大叔啊，求求大叔啊，难道就这发飙不会被骂？哎呀，你说啊，你说啊，用恋爱公式解读的话，幸福会不会欧趴？大叔大叔，高举高飞鞋，等微信的到神灯出现，许下3个愿望。第1个愿望，希望世界和平；第2、3个愿望，希望直播间的你们升职加薪来。Oh my god， 到底想干嘛？其实已经挤到我家楼下，写个告白都说的结结巴巴，还有那些累人的话。救命啊！别折磨我了，出门手的康来心意大发。你是想怎样啦？还来不及说话，心里对你已经彻底膜拜了。大叔啊，求求大叔啊，难道就惩罚表不会被骂？嘿呀，你说啊，你说啊，你说的话，主他都会笑了。大叔啊，求求大叔啊，难道就惩罚表不会被骂？你说吧，公式写读的话，幸福会不会欧趴？哎呀，榜一大哥又换人了，是不是啊？那再给他加10分钟啊！我们23点25分加啊！哎，哥哥，你正是舍不得我离开你，是不是啊？晚上看不到我睡不着觉，来吧，放首歌哈，我还是觉得聊天更有意思，聊天又不费力气，还没有人骂我，聊天尽显我的口才，唱歌尽显你们的素质。老有人说，我什么什么要死，你什么什么要死，你的生活中怎么这么没有阳光啊？你动不动就要死，你对得起你白活的这些年吗？爸爸妈妈带我们到世上是来见世面的，不是让我们来增加力气的。讨厌。